100% 致死率的狂犬病是如何一步步入侵身体，让你在清醒中看着病毒逐渐搞垮大脑，最后在痛苦中死去的。据世界卫生组织统计，全球每年约有55000人死于狂犬病，其中印度占1/3，而在我国接种狂犬疫苗的狗狗占比不到20%，这也导致我国狂犬病病例数量排在了世界第二。目前狂犬病主要是通过唾液传播，除了狗之外，还有蝙蝠、黄鼠狼、狐狸等动物都可能是狂犬病毒的传染源。当你被携带了狂犬病毒的动物咬伤或舔到伤口，病毒会先在伤口附近偷偷地识别肌细胞，并模拟出细胞信号分子，通过伪装使肌细胞受骗，允许病毒进入，然后病毒开始利用肌细胞内部的物质进行1周左右的小量繁殖，并以每小时3毫米的速度朝着中枢神经移动。如果伤口在你的脚上，那么病毒的潜伏期也会随着距离变长，当病毒进入脊神经后，就如同上了高速，它们很快会抵达脑部。由于大脑太过重要，人体安排了一个特殊的拦截组织血脑屏障，一般只有血液中的氧气和水分能够穿过这道屏障，就连人体中的免疫细胞都无法通过，但狂犬病毒的伪装却巧妙地骗过了它。进入大脑后，病毒开始毫无忌惮地复制，此时中枢神经在病毒的吞噬下，你开始神经错乱，出现幻觉，并且对水极为恐惧。当你看到或听到水声时，呼吸道会启动保护措施，导致吞噬肌和呼吸肌痉挛，造成长达5分钟的呼吸困难。因此狂犬病也被称为恐水症。在病毒的疯狂破坏下，他们开始进行最终计划，寻找下一位宿主。由于患者怕水无法吞咽液体，这也导致唾液不受控制，此时狂犬病毒会在唾液中大量聚集，一旦被患者咬伤，将可能造成进一步传播。随着病毒扩散全身，患者会出现中风、呼吸衰竭、心脏衰竭等各种并发症，在3至5天的时间里，随时会死于狂犬病爆发。生命最后18个小时，你会恢复一定意识，并出现短暂的好转迹象，但这一切都是表面，体内器官随着倒计时逐渐衰竭瘫痪。所以，被狗狗咬伤后，一定不要抱有侥幸心理。狂犬病的发病时间短则几天，长则几周，甚至几年，这一切都取决于伤口的深度和距离大脑的位置。当你被家中宠物咬伤后，要及时使用肥皂水清理伤口，同时前往防疫中心进行治疗。目前世界上唯一能够预防狂犬病的只有狂犬疫苗，一旦疫苗错过了最佳阻断时期，患者进入兴奋期之后，基本就没有什么治疗可言了。除此之外，当你被狗咬伤后，还可以通过10日观察法来判断它是否携带有狂犬病毒。一般狂犬病只有在发作时，病毒才会出现在唾液中，而狗发病后1周内就会死亡，所以如果咬你的狗在10天后依然活着，那你就不会因此感染狂犬病。但前提是被咬伤后及时前往防疫中心进行治疗后才可以进行10日观察，不然狗死了，你就错过了最佳治疗时期。